赫萨尔达和我作对，而他付出了代价。小王，对上赫萨尔达。看看我的小狗找到了什么。哦，拜托，别再来了。编织现实。一定要送到。快没有牌了。像疾病一样，赛扎，我能治治你们。小王，对上赛扎我一生。看看我的小狗找到了什么。来，坐吧，告诉我你想要哪里痛。
子的很纯。像蚊子叮一下，哈哈哈哈。介意我甩丝吗？边个受咗伤啊？说的永远是对的。身边，为了古神之夜，我希望你喜欢我的发明。你也感觉凉滴滴。你不得安息！为了荣耀。金钗哥，以圣光之名。边个受咗伤啊？我希望你喜欢我的发明。快速无痛，通城了。情报一定要送到。悲伤，森林在怒吼。
枝桠和树干，森林要复仇。枝木树秧，看看我的小狗找到了什么。你们要付出代价。天军团会吞噬一切。森林会吞噬他们。啊，大自然真好。要勇敢，年轻人，大地之魔就在身边。为了荣耀，为了古神之夜。小娃对上巴朗，看看我的小狗找到了什么。是谁？我闻到你的味道了。护甲保证何用？愿先祖保佑。先祖保佑。野兽背叛了我。我的刀刃渴求鲜血。为了古神之眼。
宝一定要送到。会是他最新的收藏品。小王，对上吉连哲，看看我的小狗找到了什么。你看我，其实差别并不大。我们合为一体，我们就是全部。你还记得自己是谁吗？情报一定要送到。你把灯关死。新的脸孔，绝魔就在身边。新的人物，新的生命。看顾着你们。
为了荣耀，为了荣耀，老弟，正看顾着我们。完工了。受背叛的我，啊！完美的面具，这是爱情故事，这是鬼故事，这是你灭亡的故事。看看我的小狗找到了什么。亲爱的，我们很快就要相见了。
参观我的王子。从前，有个来自吉尔尼斯的男子。天知道我们会发现什么秘密。我的手牌太多，我的手牌太多了。
然真好。格林达，解决他！所有的教徒就都归你管。小娃，对上格林达！我终于找到你了，格林达。是你在找我，还是我让你上钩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投靠哈加萨？要是你了解他的力量，小儿，你也会像狗一样摇尾乞怜。孩子们，来呀！下一个，长出两个。Yeah.
心的追随者呀。
子。把你们的生命献给我。和这座森林合而为一，想阻止我可没那么容易。